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有个红白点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红点。啊，红点是吧？哎，一个红的，看到没有？看在这里，白点，红白点，能看到吗？哎，特别清晰，看到没有？他的肺对着这，好，现在是嗓子，是这嗓子，是不是清理了很多？对。看到没有？就这一根针，嗓子哈痒，想咳嗽的，咳又咳不出来，痰出不来的，就用这一根针。来，我来给你试一下。看下去了哈。啊，针不在于用的多，在于你用的精。哦，你这一块还真不是1天2天的嘞，你这块在这边。来，大家看一下他的。哎，好的，稍等啊，看到没有？稍等，稍等啊，能看到吗？现在可以了。红白点儿，看到没有？太明显了。啊。大家记清楚了，这个地方是我们肺燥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是特别明显的啊。来，我给大家看，同一个手啊。感觉喉咙。感觉手指麻。啊，是喉咙。没感觉。嗓子试一下。还觉得想咳吗？不想咳。不想咳是吧？痒不痒了？痒也不痒。啊。好，大家来看一下他的。我不是不想再多加你一针了吗？再找点。不是你受伤那个，他就在这个手。大家来看一下他的。看到什么了没有？红点儿。对，看到没有？不想扎你，结果你还是要被扎了。好，咋的？舒服了没有？现在啥感觉？就感觉清亮了。清亮了，看到没有？好吧。其实啊，我们很多这就是气血三针的一些演示。现在啊，如果要是大家啊，平时是不是现场临床中间我们有很多就是嗓子咳的、痒的，凡是还是总而言之一句话，凡是涉及到肺气虚的，所有的气血三针就好使，听明白没有？这一块的第二个，它的这个下配穴这里边的这一块的搭的这一块是。